到了这个时候了。每四年举办一次的润滑液滑行大赛，今年一定是我优胜，洗好屁股准备投降吧女人。这只火鸡讲话真有趣呢。小白虎真的好可爱哟、哦！啊，救命啊！各位午安，你们好啊！我是今年润滑液大赛的裁判，现在由我来为你们说明比赛规则。裁判不是穿直条纹吗？你是逃犯吧？直条纹的上衣卖完了，所以先拿紧绷的将就一下。哎，有个随便的。在有意见比赛前，就先发你一张黄卡。对不起啦。首先，每个人都会分配一位猛男，为确保公平性，这四人的身高、体重、身体组成全部都一样。然后各选手将各自的润滑液倒在滑梯上，接着猛男会从滑梯上滑下来，边解说润滑液的使用体验，边持续滑行。最后综合评分，选出最棒的优胜选手。首先有请我们朱雀选手上场。看我的，嘿呀！一号猛男飞快地顺着轨道滑下来了，速度之快，连眼睛都跟不上，镜头转到一号猛男，无色无味，纯净透明，这触感真是好啊，延展性也非常优秀。大家看啊，这美丽的牵丝。还没完呢，差不多该发现了吧？这是？没错，想不到吧？我的可是温感润滑液，是不是很舒服啊？而且跟女孩子贴在一起，很棒吧？对吧？而且很有我的特色，这可是我的力作呢。既然是温感，真是太厉害了。我那么厉害，其他人可以回家了吧？火鸡又在说笑话了。想回家的话，自己先回去吧。我可以帮你叫 Uber 哦。谢谢，不用了。真的先回去也没关系哦，毕竟优胜会是我的嘛。反正我是比你懂大家喜欢什么啦。啊？二号猛男的样子好像怪怪的。阿雷，他竟然以面部朝下在滑行。他这样是有没有要讲解啊？青龙辛苦你啦，二号猛男好怪哦。哼，放心吧，他等等一定会告诉大家我的优点的。他终于停下来了，可是一动不动耶。哦，爬起来了，快点特写镜头。抱歉，因为太香了，忍不住的从头闻到尾了。润滑液本身清透，质地之好，自然不在话下。可是那个淡淡的皂香味真是太棒了，不惜全程趴着，鼻孔全是液体，都要好好的吸一吸啊。我就说我知道大家喜欢什么吧。青龙姐姐好厉害哦。大家辛苦了，先喝点饮料吧。我先。谢谢玄武马，妈妈加油。谢谢大家。资讯量是不是有点太多？二号猛男很顺利的滑下去了。等等，他变成小宝宝了，不过好像只有智商的部分。大概是乳白色的润滑液让他想起了妈妈吧。小宝宝真是可爱呢。Yes， 好乖好乖。总之，三号猛男看起来好像很开心的样子。算了，你们开心就好。这女人好恐怖。我是压轴啊，好紧张。不用担心，妈妈帮你加油。耶，白虎最棒。耶，白虎第一。耶，泰嘎。冷静。那个因为我不像其他人一样法力高强，所以没办法直接喷出大量润滑液，还请稍等我一下。难道说你要现场制造吗？好，我准备好了。那是什么？也太大只了吧！糖炸啦！怎么会这样？全身都黏哒哒的。这透明的液体中有无数个小气泡呢，我想糖炸的原因应该只是太黏了，不过是非常棒的粘性呢。是这样啊，
谢谢你，四号猛男。小白虎，没事吧？虽然出了一点意外，不过现在要来发表结果了。抱着优胜的究竟会是谁呢？是一号朱雀选手，仿佛跟真人粘贴的温感润滑；二号青龙选手，像是美少女就在你身边一般的清香润滑；三号玄武选手，令人想起母亲的安心感的乳白色润滑；还是四号选手，粘性足以让水箱膨炸的高粘性润滑呢？结果就是，我根本没在记录比赛结果。我只是来这边看可爱妹子的，顺便打打广告而已啊！不过也不是逃犯了。另外，四位选手的润滑液现在都买得到哦，快把自己喜欢的带回家，心动不如行动。屁吧！什么时候装瓶的？我看你是没被打过。还请大家多多支持。